少宇，感谢神让我们能够相遇，并且在这样远距离的恋爱当中，我们可以走到结婚，在接下来未来的日子里面，成为你的妻子，我们彼此能够相互包容、相互理解，并且相辅相持，非常感谢神，并且使我们能够成为他的见证。亲爱的亚飞，神的安排真的很奇妙，让我们在一个离地球一半距离的两个人有机会相遇和相恋。一年多前的时候，我们还在想，神给我们安排的另一半在哪里。亚飞，我娶你作为我的妻子，我会向你承诺，我会好好的照顾你，担任起这个家里的责任。不管以后我们疾病还是健康，富裕还是贫穷，我们都要互相的一直的走下去。我们不求，我不求以后生活的有多么的富裕，只求以后建立一个小家，一起的幸福的美满就好了。亚飞，我会好好的对你的。I declare them to be husband and wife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, the Son, and the Holy Spirit. Amen.